家好，我是台北复兴社的 Ann， 很荣幸有这个机会呢，跟这么的年轻的人来谈论扶轮。其实我加入扶轮有19年的时间哦，到目前其实都是还在学习的阶段。要如何在15分钟内呢，跟大家来介绍扶轮，的确是对我来讲是一个自我学习检验的成果的一个机会哦。其实扶轮呢是非常简单的，但是也可以很广博。所以我想从最简单的地方来着手，跟我们这些年轻朋友们来谈谈我所认识的扶轮。那么以下呢就是我的简报。如果呢我们要用一个字或一句话来形容我对扶轮的认识哦，那么我给它呢是一个惊叹号，不是逗号，也不是问号。为什么呢？其实与其说我是在扶轮19年啊，还不如说我是青少年教化计划委员会的委员。在这个委员会里面呢，我持续有12年的经验的。每年在这个银网送来这些小朋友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们的改变成长。那其实我自己的改变也成长很多，而不是变老，是成长。那么接受文化不同的功力呢，也越来越强了。我想这是我们在推广教化计划里面非常重要的精神了。大家都应该有很多次出国的经验，但是扶轮教化计划它不是出国旅游，它也不是跟着家人到处走走而已。他没有家人，他是一个人拎着行李箱，要离开你从小就熟悉的环境，一个完全不同的上学环境，没有中文，没有你习惯的食物，那住在一个陌生人的家里面。各位，如果你们在家里有做家事的，你们是不是可以举个手？等一等，常常跟父母说等一下的这是可以举双手。去交换呢，你必须改变这样子的一个行为习惯了。我的小孩从国外交换回来的时候，常常跟我说：“你爱我，不要一天到晚一直念着我快一点，快一点。”那听到这句话的人，心有戚戚焉吗？对呀，台湾父母的管教方式呢，跟国外父母的管教方式其实是有很大的不同哦。当小孩子在国外历经了10个月，跟国外的父母同住10个月之后呢，他们已经习惯他们的带领他们的方式哦。所以呢，等到他们回国的那一天，他们有一种离家又回家的感觉。当然，随之而来就是反文化的冲击哦。我举个例。有一天呢，我儿子在美国的时候，他睡觉睡过头了，突然醒来的时候，发现家里怎么都没有人。原来后妈已经自己开着车去上班了。其实后妈跟他在同一个学校上课，他是老师，但是后妈并没有叫醒他。那小孩子这下子怎么办？当然手机拿起来，叫着 Uber 就去学校上课了，也花了不少钱。从这件事情，他体验到了。没有人有义务叫你起床，那是你自己的事情，你应该做好。所以小孩子在这个期间呢，他学习了什么独立，什么来解决问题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我这边呢非常郑重推荐大家呢，有机会的话一定要参加我们扶轮交换计划。我相信你投资他10个月，他可以改变你的一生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谈谈4大考验。曾子说呢，我吾日三省吾身。古代的圣贤每天要有3次来问自己，今天做对了吗？有没有做错了什么事情，做了不该做的事情？那么现在的人呢，安提这边建议你们把扶轮4大考验当成这是一个立身处世的准则凡事你要做事前，你先静下来，把4大考验放在脑子里面转一转，我相信你要犯错的几率呢并不大。4大考验的结尾为什么都是问号？为什么？因为它都是自问自答，在问你自己，你做了什么？如果大家能够把4大考验呢确确在在的实行，我相信这个世界应该是简单又美好的哦。如果各位你们目前还没有一个你很喜欢的座右铭，我这边蛮郑重推荐你们把4大考验放在自己的一个座右铭里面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谈谈扶轮让我其实非常惊叹的另外一个地方，就是7大焦点领域。为什么呢？我们从这次疫情里面上下，我想这疫情考验了人性，也考验了我们同住在这个地球上的每一个人，他们的互信与互爱，以及我们共同一起解决问题的能力哦。国际扶轮动足先机，巨额捐款人倡议委员会先是在
提出了6大焦点领域，具有在去年就是2020年呢加入了支持环境 environment support， 成为7大焦点领域。这个7大焦点领域要背起来其实还蛮容易，它不过就是个顺口溜。但是呢，要执行起来，我相信是非一触可成的，需要一些方法，需要人民的团结，需要你们我们大家一起来跟着国际扶轮，那么大家也可以成为国际的公民。同学们，为什么我们要提倡7大焦点领域？对我们自己有什么好处？我不是关在房间里面打电动、打传说就好了嘛？我喝手摇饼，日子也照样过得很舒服。台湾缺个水寒一寒，日月潭见底了，很快雨就来了。为什么我们要倡议7大焦点领域呢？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分享。今天虽然我们是一个线上交流，但是我想大家也可以闭着眼睛想象，当你躲在冷气房里面打着传说啦，喝着手摇饼，你有没有想过世界上某一个角落有一个跟你们一样年纪的人，他没有干净的水，他不认识字，他所使用的洗手间是没有屋檐的一个户外。我想引用 RI 的资料来跟大家报告。以下呢也举一个我们38亿地区已经实地做的一个案子，希望在大家听完之后可以知道为什么我们国际扶轮要提倡7大焦点领域。在2016年，居尔坚信倡议委员会首先提出了水资源、用水卫生。在全球70亿人口中，有6亿的人他们是没有干净的水可以喝的，有24亿的人他们没有卫生设备，有8.9亿的人是在户外上厕所。因为没有水，有1000个小朋友他们可能会失去性命。对照我们，不是只有干净的水可以喝，还有各式饮料可以做选择。在我们地区，据我所知道，永平社他们就到柬埔寨建了一个水塔，然后呢，用我们台湾很卓越的净水技术来解决当地人民没有干净水的问题。所谓的一滴净水一滴续人一命，我相信我们已经做到了。在2017年提出了基础教育师资计划以及和平冲突管理。至于吃小麻痹的接种疫苗的接种呢，冲突人道关怀，在发挥了我们推动和平的功能。这边我也引用总监 X 所说的，冲突不但是国与国之间的问题，同时也是族群与族群之间。我们透过资助讲助的方式，就是促进了和平。各位都很辛苦的凭着会考啦、学测啦、指考啦，我是身为父母也是过来人，我相信你们都非常的辛苦。可是各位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在这地球上跟你们差不多年纪的人有7.5亿的人，他们不认识字，那么其中又有2/3她是女性，有2.5亿的小朋友，他们不会算数，也不会写作，而这些人他们的恶性循环是对我们全球的经济有影响的。这影响呢，就是每年影响我们的收入1.2兆。那我们扶轮做了什么？我们培养当地企业家或领导人，尤其是女性，我们给年轻人有收入的工作。在2018年，我们提倡了健康；在2019年，提出了经济与社区发展。就是刚刚所说的，在2020年，我们提出了环境保护，支持环境。今年 RI 虚拟年会上很明确的指出，以8大目标来支持申请 Global Grant， 例如我们种树啦、湿地计划、友善我们所居住，这些等等都是在友善我们所居住的环境哦。我想拿这次疫情来讲讲4大考验，来看看7大焦点领域。我们扶轮送口罩，送医护警消午餐，送筛检车，也送钱啦，也出钱也出力啦，冒着感染的风险。对我们来说，扶轮不就是惊叹号吗？它其实是个动词，我们没有坐着等，我们是一群有理念的人，而且我们是一群有共同行善 DNA 的人。扶轮世代耕地，auntie uncle 们都会慢慢的老去，而你们就是我们扶轮的探子郎，也是我们扶轮的未来。非常谢谢大家的聆听，谢谢你们。